好，我是蕊希，花蕊的蕊，希望的希。今天你还好吗？无论你在哪儿，无论今天你经历了什么，我的声音都会一直陪着你。听完今天的故事，祝你晚安，做个好梦。英国有一项调查说的是幸福肥，说在1000对情侣当中，有 62% 的人表示谈了恋爱之后会变胖。恋爱3年以上的情侣平均1年增重大概 1.8 公斤。告别单身之后，好像比一起变老来得更快的事情是一起变胖。我的恋爱观也是在跟男朋友一起变胖的过程中慢慢改变的。上一次参加同学聚会，跟老友见面很愉快，在交流的过程当中，我听到最多的话就是你变了。用他们的话来说，我由内而外的变得平和了。谈恋爱之前，我是一个对自己很苛刻的人，即使勤勤恳恳地上了一整天班，我也会在下班之后奔向健身房。虽然也享受大汗淋漓的快感，但更多的时候是为了练出马甲线，人天鹅颈。都说好看的皮囊千篇一律，有趣的灵魂万里挑一。事实却是好看的皮囊往往才是促使两个人相识的敲门砖。毕竟每一个人都在为生活而奔波，没有人有时间慢慢发现你有趣的内在。那个时候我的恋爱观很单一，我认为只要拥有好看的皮囊，就更可能被爱。我也是在保持着好身材的前提之下认识了我的男朋友。后来的某一天，我问他，你为什么会主动靠近我？他说，因为你在人群里闪闪发光。当时的我将他说的闪闪发光理解为我的优点，于是我更加坚信被爱是有条件的。有一副好看的皮囊，独立的人格，积极向上的性格。有一部日剧叫《智的新生活》，女主角大岛智的头发是自来卷的，因为男友的一句好喜欢又顺又直的头发，于是她每天早上提前1个小时爬起来，用直发棒把头发拉直。男友的喜好让她将可爱的自来卷定义为需要隐藏起来的缺陷。我想很多人在恋爱前期的时候都跟大岛智很像，都是一个在恋爱中患得患失，害怕暴露缺点的女生。有很长一段时间，我因为月经不调开始吃激素药，在药物的作用之下，我明显感到自己发胖。我担心会被嫌弃，于是我下意识地开始躲避跟他的见面。而他好像明白我的顾虑，于是拎着菜来我家做饭的时候对我说，你多吃一点，胖了才可爱。我知道他好像是在用行动告诉我说，你变胖也没有关系。仿佛就是从那个时候开始，我不再在身材上苛求自己，也试着慢慢将被爱的条件一条一条地从我的脑海中划走。恋爱中存在一个舒适的阶段，就是情侣感情稳定，相处舒适，不再需要时刻保持最佳状态。但这个阶段也最考验两个人的感情。有人因为接纳不了对方真实的样子而分开，有人接纳了对方真实的样子，然后更加相爱。一段关系就好像是弹簧一样，最好的一面是上限，最差的一面是下限。能接纳彼此的空间越大，关系的弹性就会越大。或许好看的皮囊和苗条的身材更容易吸引到别人，但当一个人爱的是你本身的时候，那些附加值就会显得不那么重要。
我记得我之前看过一个小故事，8岁的小外甥跟我说他喜欢上了一个女孩。我问他，你知道什么是喜欢吗？他说，我不喜欢胖的，但他胖没事儿。连小孩都知道，喜欢是明目张胆的偏爱，是不完美也没关系，是毫无理由的护短。那些纠结要不要为了另一个人而改变的自己，大多数都是还没有获得完整的爱的人。我想要提醒你，无论你是胖是瘦，温柔还是任性，神经大条还是敏感脆弱，会有人接受你所有的好与坏，会有人。